盖子呢，东东？盖子在哪里啊？哎，东东知道掉到地上，他而且他知道这个是盖子。我说盖子在哪里，他就低头看。你这样好像一种动物哦，大象，它是无尾熊。无尾熊鼻子是不是这样很大一个黑黑的？小熊饼干上面不是都有那个无尾熊的图案？对啊，好像无尾熊哦，好可爱，好好笑哦。无尾熊。这样子就不像了。爸爸帮你修理盖子好不好？爸爸帮你装回去好不好？你给爸爸好不好？帮你装回去，给爸爸好不好？给爸爸好不好？爸爸帮你装回去盖子。你不给我。无尾熊又来了，无尾熊又来了，还要写平凉哎，对啊，你写平凉，帮你拿。然后